那么中国与周边国家缓和的另外一个大事即将发生，那就是印度总理辛格访问中国时呢，可能签署中印边境合作协议。您认为中印关系的走势将会如何？那么这个协议的签署呢，对中印解决边境争端呢，可能是一小步，但是呢，对南亚地区的和平来说呢，又是一大步。我们还要知道呀，辛格访华签署边境防卫合作协议呢，只是其中的一项，还有一系列的双边合作这个协议，包括呢放宽签证限制等等。但是我觉得呀，最值得关注的是李克强今年5月访问印度的时候呢，提出的建立中印缅孟经济走廊的事宜，看能否呢在辛格访华期间有所进展。这条经济走廊呢，如果能够建成，不仅呢极大的缓和这个中印关系，也呢把这个在这个中卫之间呢摇摆不停的缅甸呢拉到这个区域经济带，那么减少呢美国对南亚的干预力度。